李天光，你为什么不杀了我？为什么还留着我？你今日不杀我，终有一日我会亲手杀了你。就凭你那些软绵绵的法术吗？本以为你在灵剑派待了两年会有所长进，没想到，真令我失望。 你是不是真以为我不敢杀你？那你杀一个试试！我不管海云帆之前是什么出身，他现在是我们灵剑派的弟子，敢伤我弟子，就要付出代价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要替这废物出头喽？ 剑三才阵，好，那我就卖你的面子。至于你，凭你的资质，再修炼一万年，也不能伤我分毫。我亲爱的弟弟，你就留在这边虚度余生吧。那你往哪里跑！五师妹，天，上海，小海。小 小海，小海。